咱时间已经到，请咱备办先来准备今日的礼拜。来啊！咱着鞠躬敬拜，跪落伫创造咱的耶和华的面前，因为伊是咱的上帝，咱是伊有赐的百姓，是伊手的羊。稍甲来吟圣诗第194首。为我主我欢喜，请咱徛起来去。
我是咱的祈祷文来祈祷。阮伫天地爸，愿你的名是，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行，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日食今日阮，赦免阮的过负，亲像阮也赦免过阮的人。无对错的去着是，叫对阮向伊抗衡，因为国权力、荣光，拢是所有，代代无尽。阿门。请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十手玛利亚出世。伊是一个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圣中国活上天。担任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名，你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是信神，我是信，公平教会，信仰上土，罪赦免，肉体高我，永远活命。阿门。请坐。大家来启应，请掀开信息后面启应文第57篇。信息后面第1113面，启应文第57篇，详细也是新约约翰福音第15章。我是真的葡萄树，你伫我，阁无假假子的基，有假假子的基，伊就家己修剪。我对恁讲的话已经互恁清气了。伊无能伫葡萄树，家己袂结果子。我是葡萄树，甲我结连，我毋甲甲伊结连的。我嘛甲伊结连的，会结真侪果子。人若无甲我结连，会亲像打气的机，互人迄出去外面，捡规堆迄落火烧。恁若甲我结连，我的话伫恁内面。恁若结真侪果子，真正做我的门徒。请三把额头来祈祷。创造宇宙万物的主宰，实行公义甲慈爱，听阮的主上帝。主啊，阮感谢你，伫主日的早起，你带领众兄弟姊妹来到圣殿，以及伫个网络头前参加敬拜。主啊，这是你极大的恩典，阮为着安尼来感谢学到你。主啊，今年拄啊过一半，总是伫顶半年的中间，战争甲病毒的影响还未休煞。主啊，每一天拢有侪人伫痛苦，伫个失去因的至亲。伫个肉体、心灵得到诚侪痛苦，无法度解决，甚至丧失性命。主啊，阮求你的怜悯，求你的看顾，你照你的旨意，会当早日互即个战争甲即个疫情会通过，会通休煞。主啊，阮亏欠你的荣光，因为阮受你的创造，管理你所创造的一切，总是人的坠落，人的罪，互阮无法度好好来管理你所想事的这一切。
主啊，求你光照阮的内面，互阮真正看到阮的拉残、阮的罪恶，通伫你的面前谦卑认罪悔改。主啊，阮也特别爱求你保守带领，伫个主日无法度甲阮三甲做伙敬拜你的兄弟，因为身体病痛，也是厝外工作等等的原因，无法度伫主日甲阮三甲敬拜你。主啊，总是阮也求你的灵甲因得的，你保守扶持带领安慰因。主啊，阮也特别感谢你带领阮的主任牧师张传新牧师夫妇，伫个5月中间，伫顶礼拜会当平安顺遂倒来到台湾。主啊，求你怜悯看顾，阮下半年要开始第3季的事工，各团契的计划，牧师甲众兄弟会当齐心，会当做伙来努力来开拓你的圣工，会当荣耀你的名，搁利益众人。主啊，今日是台北中会开拓教会的高华讲台。主啊，感谢你差遣吴千柱牧师来到阮的中间，要开拓你的信息。主啊，求你的灵甲阮得的，互听的人甲讲的人，拢平白得到利益。主啊，阮将今日的礼拜恭敬摆设伫你的面前。求你监督，求你带领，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来求，阿门。下面赞美要请本堂圣歌队《天父请听阮》。
感谢圣歌队，参加来共读上帝的话，记载伫个圣经新约马太福音第5章第21节到25节。台语和日本的新约第5面。马太福音第5章第21节。恁捌听见有对古早人讲，毋通害死人，害死人的着受审判。总是我甲恁讲，你若受气伊的兄弟的，着受审判；你若对伊的兄弟讲孽假的，着受公会办；你若讲无理的，着受地狱的火。所以，你若得献你的礼物伫祭坛。也伫遐记得你的兄弟有甚物协你，就伫遐放下你的礼物伫坛前，大声去甲你的兄弟和好，然后来献你的礼物。你要甲你的对敌伫路里，就紧紧甲伊和，行了对敌交你互审判官，审判官交你互爷爷，你就上乖落家。以上，愿上帝祝福听伊的话，佮行伊的话人。咱今日是迄个台北中会教育讲台，咱下面讲道要请圣爱教会吴千柱牧师，今日的题目是言语暴力。咱三个做伙来祈祷，至圣的天父上帝。阮今仔日要通过马太福音书5章21节到25节这段圣经的经文，三甲做伙来学习信仰的功课。阮恳求信心上帝，你开阮的目睭，互阮通看出你教示的美妙，同时也帮助阮有听有去行，成就阮人生的利益。安尼祈祷，靠你的圣名恳求，阿免。各位兄弟，大家平安。今仔日是台北中会开拓教会的奉献主日，咱中会内面的牧师互相交换讲台。我伫台北中会牧会26年，来咱台北南门教会开会，也是参加即个受难日的礼拜真侪摆。但是我头一遍徛伫咱的讲台来讲道，那咱的教会内面有真侪我熟悉的牧长甲兄弟姊妹。所以今仔日会当来遮，甲大家三甲做礼拜，心肝真欢喜。搁一遍的相会，感觉真亲切甲喜乐。但是我要来教会讲道以前其实我的心肝底一直有一个挂虑因为就我所在对我所敬爱的讲道学的老师胡茂生牧师，伫南门教会牧会以来咱南门教会牧师拢是高强大汉的，拢是高大英挺、帅气的牧师所以我真烦恼讲，我徛伫南门教会讲台
大家会看袂到我吼。所以我周间的时阵啊，就敲电话来教会吼，问看卖讲，咱教会讲台吼有贴骹的即个台子无吼，像贴骹一个安尼啊吼。那拄好拄着干事休困啊吼，那拄好咱张牧师娘接电话吼，那得着张牧师娘吼，非常的亲切吼，甲温柔吼、温暖的即个即个回应吼，甲我斗相共安尼啊吼。那我感觉真安心甲放心啊吼。那即件代志嘛，互我想到差不多20几年前啊吼，我甲艋舺教会的牧长吼，甲兄弟姊妹吼，阮捌去即个台理国中遐吼做即个国中生的即个得胜者的即个生命教育吼，的即个服侍啊吼。那我一个人吼，带一个班啊吼。那遐个国中生吼，拢真爱听我讲故事啊吼。阮的互动吼嘛真热络吼，有问吼都有应安尼吼。但是这班上的同学吼，嘛是有迄种自走炮的吼，伊想要讲啥物下就讲啥物下啊吼。那我会记得迄天有一天的即个生命教育得胜者的即个课程的主题啊吼，是讲熟悉家己甲接纳家己啊吼，就是勉励囡仔讲，咱爱找着家己的优点吼，去发挥吼，做咱家己就是上水啊吼，自信就是美嘛吼，做自己最美啊吼，咱毋免想去地域吼，别人对咱外表的评判啊吼，还是讲咱悬、讲咱矮、讲咱瘦等等安尼吼，你爱找着你家己的即个价值甲优点去发挥啊吼。那我话拄仔讲煞的时阵吼，就有一个男同学吼，伊就甲我挑战的，伊讲吼，老师，你的骹哪底？吼，我安尼讲了吼，另外一个男同学就感觉真趣味呢吼，嘛缀咧讲啊吼，伊就讲吼，老师，你的腰哪遐尼粗安尼吼，叫全班吼都哈哈大笑安尼吼。那忽然间吼，有一个女同学都徛起来吼，也对全班同学吼义正言辞甲因讲啊，讲吼，你们怎么可以这样讲老师嘞？好，讲你哪会使安尼甲老师讲啊？吼，老师很漂亮呢，她长得很像白冰冰呢，吼，全班都笑呢，吼。伫咧笑，无全班怎啊愣住了吼，因无笑哈，因为伊可能有个人毋捌白冰冰是啥吼，伊愣住了吼。伫迄个安静的1、2秒的中间啊，吼，我较紧接话啊吼，拄好吼借题发挥啦吼，带大家吼，对去讲的即个课程的吼，即个主题吼，落去讲安尼。这班上的同学嘛，拢真配合啦吼，大家就真认真完成迄天的课程甲即个作业啦吼。但是我下课转去阮兜的时阵吼，我一直回想吼，今仔日伫咧学校吼，即教学吼发生的即个代志啊吼，我心肝底吼非常的佩服迄位女同学吼，我感觉伊为师的勇气吼，我非常的钦佩啊吼。那过来就是讲吼，伊发表的内容吼，互我感觉真好笑吼，但是嘛感觉足尴尬的吼，也很尴尬啊吼。那我家己咧想吼，伊一定吼真介意白冰冰啊吼，所以我家己得到一个结论，就是讲吼，白冰冰帮我改位一届啊吼，算救我一届啊咧吼。那今仔日咱选读的即个圣经的经文啊吼，真宝贵，因为是主耶稣亲身的教示。咱的圣经内面啊吼，有四福音书、福音书，嘛有门徒书信，吼门徒书信。那门徒书信伊是针对耶稣吼，甲耶稣吼安尼斗阵吼，了后因阐释耶稣甲耶稣斗阵的即个信仰。但是伫福音书内面啊，有真侪教示，拢是耶稣基督伊亲身的教示，我感觉会非常的宝贵，这叫做第一手的嘛吼，第一手的即个资料啊吼。那今仔日咱选读的即段圣经的经文，就是主耶稣基督亲身的教示。那伊伫即段教示的中间讲到语言暴力、语言的暴力啊吼。那对遮咱就知讲，原来语言的暴力啊，早就存在伫咱人类的社群的中间，而且即种语言的暴力啊，吼是上廉价的、上俗的啊，吼嘛是上容易触敌的即个攻击的武器，吼。那用语言暴力，甚至会使杀人于无形啊，吼，就是你甲人安尼讲话，亲像刀安尼插落去吼，迄真正会着伤吼，但是袂流血呢吼，有时嘛会翘起啊，吼。着重伤啊吼，所以语言暴力吼，讲话共刺插的人吼，就亲像刀插人的心共款吼。所以你就当理解讲，今仔日耶稣啊吼，讲即段经文的时阵，伊将
上帝10条戒第6条戒不可杀人，甲语言暴力相提并论。好，咱即段圣经的经文内面真重要的第一段就是讲，耶稣咧讲不可杀人，这是咱上帝10条戒内面的第6条不可杀人。好，后壁就讲到语言暴力，像耶稣将即个不可杀人甲语言暴力相提并论，意思就是讲。这语言啊，吼，咱若是用暴力的语言甲人讲话，就亲像是杀人共款啊。那耶稣讲着讲，咱若对兄弟姊妹生气，甚至讲出即种暴力的语言的时阵啊，吼，到什物程度咧？我感觉嘛真轻的，因为即咱嘛定定嘛安尼讲的，讲嘛兄弟姊妹是拉家的，吼，这就是笨手啊，废物啊。我想想，我嘛定定安尼讲的，啊，你足笨手的，吼，耶稣讲你嘛袂使咧，吼，你嘛兄弟姊妹是拉家的，是废物的，吼，讲这爱上法庭，吼，这去公会哦，吼，爱上法庭有法律的责任。嘛兄弟姊妹是无理的，吼，是无理的，无理的意思就是讲你这个笨蛋，吼，你这个蠢东西，吼，你这个大笨蛋，吼，你这个戆人就对啊啦，吼。讲你若骂兄弟姊妹是无理的吼，你袂当倒闪地狱的即个火刑的审判吼，火刑的即个审判。那耶稣伫讲用语言啊吼，侮辱人、糟蹋人、人身攻击吼，你有法律的责任吼，会互告去公会吼，就上法庭。那耶稣嘛讲着讲，伫道德上吼嘛是不被允许的，吼，不被允许。意思就是讲，你死了后啊吼。将来嘛是爱去地狱啊，吼，或者永远的会烧啊，吼，这是一个刑罚啦。意思就是讲，在道德上你用语言暴力啊，吼，除了有法律上的责任以外，你伫道德上吼，你的灵魂永远爱负起即个语言暴力的即个罪责吼，即个责任啦吼。那伫咱的圣经内面啊，有真侪所在拢讲到地狱，吼。那啥物是地狱咧？伫咱圣经希腊文内面讲到地狱的时阵，伊咧讲的是一种受苦的所在。也就是阴间呐，吼，阴间的另外一种的讲法啦，吼。那阴间也是讲地狱啊，吼。伫圣经内面，伊的概念就是讲，迄是一个黑暗、沉沦、痛苦的所在，而且遐有即个硫磺啊，吼，的即个火焰，然后即个火一直切，是永远拢袂散。所以罪人就是伫即个所在受永远的即个刑罚啦，吼，永远的即个刑罚。咱若有种对地狱即种了解的时阵啊，吼，咱基督徒就爱明白啊，吼。无悔改认罪的人，将来咱要面对的，就是安尼的境况啊！吼，这也是咱基督徒爱常常读圣经、祈祷，通过灵修反省咱家己的言行啊！吼，咱讲咱信耶稣吼，其实咱信耶稣就是要来改嘛，悔改嘛，要来改变咱的活命嘛，互咱的命搁较好嘛，吼，改咱的即个性命嘛，吼。那我靠耶稣基督的救赎，互咱家己的性命会当更新嘛，吼，气派换好安尼啊，吼，气派换好安尼。那这也是提醒咱一项搁较要紧的，就是讲，咱基督徒吼，爱搁较积极来向人传福音，特别是咱的家人，吼，因为性命若无悔改、无改变的时阵啊，有永远的刑罚在等咱啊，吼。那搁甲即个主题搁救回来的时阵，就是讲，咱拢知影讲吼，语言暴力啊，吼，伫法律上、伫道德上啊，吼，其实拢是不被允许的吼。但是咱家己嘛拢知影吼，咱若是家己生气起来吼，咱若是气起来，吼，咱若无教育即个修养啊，吼，有时咱掠咱家己嘛掠袂掉啊，吼。那其实生气啊，吼，其实嘛是伫表达你内心的状态，吼，你的心理甲你健康的即个状态。那基督之家的牧师啊，吼，寇绍恩牧师啊，伊有一个甲伊共款足有名的小话吼，叫做寇乃馨啊，吼。寇乃馨捌家己做过见证吼，伊讲吼，伊自细汉吼就够讲话，吼啊，因为伊身做介水啊，吼，所以讲吼，伊毋若就够讲话，伊讲话起来吼还很迷人呢，吼，大家嘛真爱听伊讲话啊，吼。那但是吼，伊家己嘛讲，伊若生气起来的时阵啊，吼，即个甲我讲话吼。就变成伊的武器。伊讲伊常常用即种武器吼，去对抗伊无介意的代志，所以嘛用真够讲话即个武器吼，伤害真侪人。伊讲伊即世人吼，上
上爱啊吼，上爱上疼惜的吼，有2个查甫人，一个就是伊的爸爸，一个就是伊的丈夫啊吼。但是伊讲伊即世人讲话上恶毒啊吼，上恶毒、伤害上深的啊吼，就是用这真厚讲话、真歹听的话吼，所对付的就是即2个伊上疼惜、上爱的即个查甫人啊吼。伊讲伊少年的时阵啊吼，伊的爸爸吼，伊爸爸嘛是牧师啦，吼，就寇牧师吼，嘛真反对吼，伊当时交的即个男朋友啊吼，因为一般的老爸啊吼，爸母拢共款吼，拢真希望家己的查某囝嫁了会当幸福。但是伊的爸爸反对的理由就是讲，你即马交的即个男朋友吼，离婚过，吼，啊，佫娶一个囡仔吼。当然，伊无希望伊的查某囝吼，爸爸用下嫁啦吼，就是讲嫁即种的查甫人吼。但是伊就足爱啊吼，啊为着即项代志吼，伊甲伊的爸爸吼常常冲突甲冤家啊吼。伊讲有一遍吼，因咧电话中讲话吼，佫讲着即条的时阵啊吼，即两个即个妇女啊吼，爸爸甲查某囝吼讲了就袂对当就对啊吼，啊讲了愈讲愈火爆吼，啊后来爸爸嘛真生气啊吼，爸爸就甲伊讲啊吼，我讲吼，你若佫甲伊交往吼，我就以后要认你即个查某囝安尼啊吼。那看内心就讲啊，讲吼，爸爸你讲话遮凶吼，好啊，你若要凶，我就比你较凶安尼啊吼。所以伊就吼咧想讲吼，要安怎甲伊的老爸引安尼吼，那伊就真冷静啊吼，啊嘛真无感情啊吼，伊家己讲很冷血啊吼，就无感情就对啊吼，就甲伊老爸讲，好啊，你袂认我即个查某囝吼，安尼请问啦，要对当时开始吼。是你要去通知咱厝内面的人，还是我来通知啊？吼！哇！因爸爸听伊安尼讲的时阵吼，血压规个冲悬啊！吼，险要送去急诊吼，去急救安尼吼。啊了后，伊想起即件代志的时阵吼，伊非常的后悔啊！吼，就是讲安尼甲老爸引，啊老爸气一个吼，险要去急诊啊！吼。那伊阁讲第2项就是，伊结婚了后啊！吼，伊甲伊的先生真相爱吼，真相爱，但是吼。上伊的先生上亲的吼，嘛是伊啊吼。伊讲因2个人的个性吼，拢较倔强，所以结婚了嘛，定定咧冤家啊吼。啊，冤家的时阵吼，拢无相让的。伊讲有一遍2个冤家的时阵啊吼，伊心内就咧想讲吼，我一定要甲你吼，一定要讲甲赢你就对啊吼，就是相争啊吼，我一定要赢你就对啊吼。啊，伊就咧想讲吼，我爱讲啥物话吼，才会下去吼。讲着重点就对啊吼，爱建议吼，听了吼心肝头会疼的话吼，甲伊拄转去就对啊吼。所以伊咧冤家的时阵啊，后来伊讲一句话吼，甲伊的先生讲吼，你凭哪一点配得上我？你倒一点吼配得起我？你敢毋知影你要离过婚？你是二手货呢，你是二手货啊吼，你是二手货了吼。伊的先生听伊安尼讲了吼，拢无讲话吼，活转身吼，甲衫裤款款的吼，啊要出门的时阵啊，我头甲伊讲一句话，伊讲内心吼有的话吼是袂当讲出嘴的，你知影无？吼，讲了，林先生就出门啊吼。那林先生一离开的时阵啊吼，伊突然间崩溃吼，大声嚎甲真凄惨啊吼。伊一个深深的体会就是讲，原来。愈够讲话的人，真够讲话的人，伊愈会用语言去伤害人，吼。这家暴啊，吼，这家庭的暴力啊，无一定爱摕啥物人刀人枪，无一定爱用武器，但是语言的暴力会当害人伫无形的中间，吼，会害人啊，吼，包括恶毒的话、咒骂的话、恐吓的话，吼，讽刺的话、侮辱的话。吼，还是讲怪东怪西，吼，伊讲其实这拢是暴力啊，吼，拢会伤人真深啊，吼，伤人真深啊。伊讲代志发生了后3工吼，伊的先生后来有转来吼，那伊对即件代志吼，伊痛定思痛，就是讲伊前啊甲伊爸爸的代志，吼，啊来甲伊的先生讲遮个话时阵啊，吼，伊深深的觉醒，就是讲当人咧生气的时阵啊，吼，应该爱先深呼吸，吼，啊，然后吼爱。小想一下，吼，上少3秒啦，吼，考虑一下，冷静一下，搁冷静啊，吼。伊讲伊对即2件代志，伊学习控制家己的喙齿，吼。伊讲不爱搁讲出，互家己会后悔一世人的话啊，吼。因为伊咧做见证的时阵，提醒遮个听众啊，吼，讲
当你咧生气的时阵吼，你千万毋好讲凶的话啊，毋好讲足凶的话啊吼，因为毋是每一个人吼，互你伤害着的人，你拢有机会会当甲伊道歉，也是补救啊。吼，当你咧生气的时阵，你千万毋通讲伤过凶的话啊，吼，因为毋是每一个人，互你伤害着的人，你拢有机会会当甲伊道歉，也是补救。咱最近啊，吼，咱台湾的第一名模林志玲啊，吼，这姐姐啊，吼，咱大拢叫林志玲姐姐啊，吼，伊出一本册啊，吼，叫做《刚好的优雅》，吼，志玲姐姐修养之道。那伊咧出版这本册的时阵啊，记者甲访问的时阵啊，吼，伊咧讲啊，伊讲吼，逐个人拢讲吼，我是天生的吼有高 EQ 啊，吼，伊讲事实上吼，毋是啊，伊讲吼，我无完美，吼，我嘛有情绪。伊讲伊伫模特儿界，也是讲这演艺界吼，即个业界内面啊吼，其实嘛受伤真侪，吼啊人的语言啊吼，会伤害等等啊，还是讲糟蹋啊，还是讲小动作嘛是真侪啊吼。那伊伫即个复杂的即个人际关系中间，其实吼，伊嘛常常爱承受即种语言的暴力啊，还是讲即种情绪，但是伊毋是天生的高 EQ 的，伊讲伊只是伫即个业界吼，伫活动啊吼，还是讲伫即创作事业的过程的中间吼，伊伫即款受语言暴力吼，即个环境会遭受即种的对待时阵吼，伊讲伊开始学习啊吼，学习讲换一个角度，换一个态度吼，伊讲尽量莫去伤害别人，意思就是讲别人用语言暴力对待我。也是用伊无讲话种态度，甲伊伤害啊吼。伊讲伊袂讲要去报仇，也是讲你安尼对待我，我就安尼佫甲你行动去啊吼。伊讲伊遭受即种语言的暴力的时阵，伊改变一个想法，改变一个态度，然后改变一个角度去想代志啊吼。伊讲安尼久了后吼，渐渐啊吼，就即种修养啊吼，就养成这种修养啊吼。伊讲后来伊活转身去看，伊出即本册，出即本册的时阵啊吼，伊讲伊想着就讲伊活转身去想的时阵，就是讲原来即种久长啊吼，即种的修养吼，就是伊会当伫即个演艺界，吼，即个模特儿吼，还是讲即个演艺界吼，伊会当用高 EQ 来面对即个冲突啊吼，诶软实力，吼，伊讲这就是软实力啦吼，伊讲吼。伊讲伊即份软实力吼，我出版即本册吼，上主要吼，其实我是要将即个经验，将即个体会啊吼，这是心得啊吼，其实伊是要教互伊囡仔吼，伊是要写伫册，即本册主要是要留互伊囡仔吼。伊讲吼，伊希望讲伊的小宝贝啊吼，对心内啊吼，会当吼有即种强大跟柔软的力量吼，做一个善良甲温暖的人，会当健康快乐大汉。伊讲将来有一天啊吼，即囡仔会离开伊甲伊的先生的即个保护，但是如果伊若是安尼养成即种的软实力、即种的素养啊吼，即种的素养，将来伊就会当家己一个人有够个的智慧甲气力面对即个世界吼。这是林志玲在讲伊的高 EQ 吼，啊伊的即个伊的修养甲伊所谓的这个软实力啊吼。那咱无偌久以前啊吼，咱有这艺人的即个新闻嘛吼，我毋知你有看无，我拢加减仔看吼，趣味啊吼，较袂较侪压力啊吼。我看到就是即狗仔啊吼，在爆料，爆即个汪小菲的料对无吼？讲到汪小菲，就讲到大 S 啊吼，所以咱嘛有即个新闻啊吼。那我咧看即个新闻的时阵吼，我发现吼，除了汪小菲以外吼，即大 S、小 S， 尤其是 S 妈吼。哇，他们都展现了真关度的这个自制啊吼，啊嘛真够用语言，尤其是 S 妈，吼 S 妈就甲我讲诶，讲一个吼，迄个葛思琪，迄个狗仔吼，嘛毋敢搁爆料，伊虽然要爆汪小菲料吼，心酸嘛去吓着即个大 S 啊吼，啊这妈妈吼要保护查某囝吼，就这种是天性的吼，可是 S 妈真的很会讲话，她一善用伊的语言啊吼，就化干戈，代志都煞去啊，所以你看葛思琪就无搁爆料嘛吼。所以各位兄弟，咱对遮博士讲的即几个，伫咱生活中间拢会当看见、甲听见遮个例啊吼。咱就理解讲，原来咱若会当好好使用语言的时阵啊，咱所爱的人会得到鼓励吼。
咱毋是用语言吼来救助伊，也毋是用语言来伤害咱所疼的人。吼，咱来会记伫讲话啊，吼，讲话说话是有能力的，讲话有疗伤的能力。吼，咱讲话啊，说话吼，讲话会当医治哦，医治人的心灵哦，吼。像是啊，讲话嘛有可能会造成搁较深的即个伤害啊，吼，搁较深的伤害。咱咧讲暴力啊，吼，暴力讲的就是讲会造成伤害即个行为。咱伫生活中间，其实咱真惯习即种的沟通方式吼，其实拢有即种暴力性啊，吼。譬如讲，咱会讲吼，好甲歹，吼，对甲毋对，吼，还是讲咱有时吼看迄较有世面的吼，咱就较客气；看较无世面的吼，咱讲话嘛无客气，咱想要讲啥就甲讲啥安尼吼，也袂去用同理心去甲人想一下。啊，有时咱若咧生气的时阵啊，吼，咱有时举开的时阵哦，爱讲就讲安尼，反正讲啊欢喜安尼啊吼。啊，搁一种就是讲咱有偏见，吼，用偏见咧讲代志，甲论断代志。啊，有时咱家己吼讲话吼有歧视吼，咱家己嘛毋知影吼。阮家吼还袂做牧师以前啊吼，啊，我会记较早教会叫阮这传道啊吼，咱即种叫传道着。但是阮古早吼，较早阮做传道的时阵啊，咱嘛讲传道啊。不要搁加即字啊，吼，传道啊，吼，啊，到尾有一遍啊，吼，阮教会嘛有一位玻璃士大人啊，吼，警察啊，吼，啊，但是因为我细汉常常听大人拢讲吼，警察啊，吼，警察啊，吼，所以我叫是吼，警察啊，即3字是连做伙哦，所以有一遍我甲讲警察啊，伊无啥欢喜咧，伊讲无事讲警察就好，免搁拉啦，吼，那个好像就是足细汉安尼就对啊，吼，啊，其实即种的语言啊，吼，拢有。歧视哈，啊，伊若无甲我讲，我毋知咧吼，因为我自细汉就听大人安尼讲嘛吼。那较早拢叫传道啊，吼，恁即摆敢会叫恁的传道叫传道啊？吼，较早是传道啊，较细汉安尼啊。所以咱常常伫生活中间使用的语言吼，其实拢有暴力，也有歧视啊，吼。啊，有时咱有时嘛会去甲人贬义别人做比较。我细汉那时阵吼，我妈妈有定定听我妈妈咧讲吼，啊，你拢吼。你拢无乖，吼，啊，拢做了较无好势。你看人隔壁车店的查某囝，哦，放学回来吼，书包囥的吼，会洗米，吼，啊，厝内面会摒扫吼，啊，会楼顶的通铺吼，会去溜溜的。你拢书包囥的吼，人都无看，毋知做去倒去佚佗啊吼。所以常常会用好甲歹，吼，啊，甲别人比较啊吼。啊，当然有诶家庭会讲吼，你看人迄啥物人因兜囡仔较贤读册，啊，你咧遮含慢啊吼。其实比较嘛是一种语言诶即个伤害啊吼。所以咱其实慢慢去想，就是讲，其实伫咱诶生活中间，咱有真侪沟通诶方式吼，拢有暴力性诶。那即款你感觉你言者无心，但是听者就有意嘛吼。咱若无去注意去检查咱家己讲话内容的时阵啊，有时即种的沟通甲对话啊，吼，拢会造成精神顶头、感情顶头的即个创伤，吼啊，人甲人的即个关系就会越来越疏离，吼，甚至就愈来愈无感情嘛，吼啊，最后有可能就是会强蹦起来嘛，吼，会冲对啦，吼，所以过去即个美国微软公司的迄个执行长啊，吼，纳德拉吼。伊上任的时阵啊，吼，伊就送一本册，互因微软公司的遮个主管哈。这本册册名叫做《非暴力沟通：爱的语言》啊，吼。伊希望因这公司内面遮个主管吼，把这本书吼好好读个清楚，吼，读较有心得的，吼。那用这本书来修养家己，吼，来改善这公司内部的这个沟通文化。因为主管就较爱带遮个员工嘛，吼，爱带遮个员工。那这本书的作者伊家己咧讲吼。因为我自细汉吼，就一直受到即款语言甲肢体即个暴力啊吼。伊讲伊伫成长过程的中间，常常咧想啊吼。伊讲其实我爸母嘛毋是无疼我啊，吼，但是我若袂当去感受到因对我的疼，吼。讲意思是讲，到底是啥物原因吼，互人袂当去体会到心中的疼，还是讲对方伊是疼我，但是为虾米我若会感受袂到吼，那伊伫即个研究的中间吼，伊发现就是讲吼，但是嘛有个人啊吼，会当伫即个充满敌意的环境的中间吼，依然心存即个疼心吼，啊，甲有疼即个行动，伊就去找即个原因，最后伊发现讲，真正的原因是出伫讲非暴力沟通，吼，
语言啊，非暴力沟通。伊讲咱若是咧讲话时阵啊，会记得小过滤咱家己讲话即个内容，不要有暴力性啊，你就会当带来好的沟通，好的对话，你嘛会当好好的去倾听啊，你就会当甲人会当心意相通、和谐共处啊，各位兄弟，其实咱每一个人拢真疼咱厝内面的家人，大家都正常的人，大家拢嘛真疼咱家己厝内面的人，咱嘛真疼咱的朋友啊，咱嘛真疼咱伫职场顶头的这个同事，咱嘛真疼咱教会兄弟姊妹，咱教会小朋友，因为上帝的疼就是基督徒信心的根基嘛，疼本身毋是问题，是爱安怎健康的彼此相疼，伫疼内面彼此的起造，这是基督徒的必修课。这嘛是咱为什么要信耶稣？信耶稣就是要来改。咱信耶稣毋是要来求福禄寿，咱信耶稣是要来讲改变信仰。因为今天过得好，明天才会好，是毋是安尼？所以咱信耶稣是知影讲，咱其实要改变咱的命甲运咱靠咱家己无法度，咱爱靠耶稣基督。所以拄则有讲，我靠上帝上帝的疼，这是咱基督徒信心的根基，信心的根基。所以蒙福的相爱，会当得到福气的相疼，爱我靠上帝的大困难，我家己的经验是安尼，每一工拍开圣经，平安就伫咱的心，爱读圣经。我家己的教会会友，阮逐工拢有读圣经的进度，阮传到遮嘛有灵修的进度，然后过来有人甲我邀请，我嘛去参加。其实我嘛介无影响，我每一工早起开爱参加几个那个群组的即个灵修的即个进度。拄开始的时候，我会感觉讲真无用但是经过一段时间了后我发现讲我的心理素质甲我心理的迄个坚强甲勇敢甲过去无共款。甲过去真正无共款。我拄着代志的时阵迄个冷静甲迄个稳定性嘛甲过去无共款。因为有上帝的话，有上帝的神伫咱的心肝底。你知影你毋是家己一个人咧面对人生的困难甲挑战，所以每一工拍开圣经，每一工读圣经，平安就伫你的心。咱爱好好读圣经，对圣经内面的教示，用疼心来修饰我们口里的话。咱好好读圣经，用疼心来修饰我们口里的话，互听见咱讲话的人会当受激励，会当得到益处。咱每一工祈祷，用天父的疼，互你所疼的人得到平安，毋是伫咧伊面前一直甲碎念，一直甲念，还是讲甲贬义他？你贬义他，你感觉伊就会靠志气嘛？无一定啊。有时，我咧带青少年，我嘛感觉有时话拢讲一半尔，袂当讲透机啊。讲透机就是真正目屎会飞袂离，又不爱插你啊。所以要安怎讲话啊？这真正是爱要用语言会当带来激励甲安慰啊！蒙福的相爱啊！爱倚靠上帝大困难。各位兄弟，咱大家拢做疼咱身躯边的人，我们也很爱我们的家人，我们也爱教会的弟兄姐妹。但是要怎样蒙福的相爱这个要有修养。人林志玲嘛安尼讲啊，伊讲伊就是安尼修养嘛，安尼达到养成即种对的态度了后，就变成一种修养。这种修养就是以后来处事的软实力嘛。那咱基督徒信耶稣咱要得到就是这款的蒙福的相爱。就是咱是咱要信耶稣，因为咱就知咱无够格嘛，靠家己无法度嘛，所以咱蒙福的相爱爱靠上帝的大困难，逐工爱读圣经。每天读圣经，平安就在你心。读圣经，用爱心修饰我们口里的话，叫听见的人都被激励得益处。那为你所疼的人，为伊祈祷，用天父的疼，互你所疼的人拢得到平安。只有掌权的上帝，才会当为每一个人的性命负责任。所以，咱对咱的家人，还是对咱所疼的人，若是期待有遮尔悬，咱放一点点落来，互上帝替伊负责任。你若真正疼伊。请你为伊摆上祷告的代价，你一定要相信，就是祷告就是有效嘛，所以咱毋才要祈祷，祷告一定有效。上帝是听
基督的上帝，只有掌权的上帝，才会当为每一个人的性命负责任。那伫人生的进程的中间，困难一定有，但是稳定一定到。咱做伙来祈祷。至圣的天父上帝，求你来帮助我，有一寡话毋通讲伤紧，会当先安静思想，甲你的关系。思想上帝，你安怎听阮？阮才知影要安怎讲话，如此才会当避免真侪冲突的发生，才袂变成好心却做歹代志的即款困难内面。亲爱的主，因为我相信你比我搁较伫意我身躯边的每一个人，你比我搁较希望我身躯的每一个人拢会当领受着平安、喜乐甲稳定。所以我要做的，就是甲你做伙同工。我要改用柔和谦卑的态度来讲话，来为主你做见证。我也要好好读圣经，对圣经的价值内面，来挖靠上帝的大气力，互我所听的人通过我的讲话，互因得到帮助，甲得到勇气甲安慰。求主你帮助我，会当成做你稳定的出口，像是我家己也领受着你家己的稳定。安尼祈祷，靠你的性命恳求，阿门。真感谢欧牧师，借着上帝的话，互咱的勉励伫咧使用语言的顶头，参加来回应上帝的话，参加来念圣诗323首，报随的人上帝面前，请参加徛起来念。下面奉献，要拜托陈小文执事甲戴任宽执事。
奉献感谢的诗歌，请咱徛起来念。请坐。即只由我来简要报告教会消息。周报的第3面，第一，欢迎大家来参加礼拜。今日是台北中会开拓教会奉献主日的高活讲台，咱将欢迎信爱教会吴千柱牧师来咱本堂敬道甲请安。感谢吴牧师。咱张牧师受派去到孝德教会，上时也请咱三个来关心台北中会伫即个都会区的建堂有搁较好的发展来祈祷。礼拜后请大家留来请安交谊。第二、第三季的新事例已经准备好，请咱兄弟来过目，也注意咱事奉的时间甲项目。若有要更改，也是变换的所在，请互办公室知。第三，升级的典礼，后主日7月初10礼拜中，咱要恭喜几位咱幼幼班的小朋友哦，升起来儿童主日学，上是儿童主日学的同学嘛，要升起少年团契，恭喜。第四，中执会后礼拜第2场礼拜，后礼拜日第2场礼拜了后，要召开中执会，请中执留时间来参加。第五，升学生的学习，咱欢迎台湾升学院倒数3年级的吴淑珍同学，今日开始要来本堂实习。唔知有伫个现场？哦，可能第1场礼拜吼嘿。请兄弟甲各团体同工吼，咱来甲伊熟悉来配合。第六，圣乐主日7月17，咱台北圣乐团有40外人要来咱教会第2场礼拜来带领咱的敬拜吼，也欢迎咱邀请咱的亲戚朋友来做伙来参加。当然，迄天第1场的华语礼拜以外，要照常来进行。教界消息、团契消息、大岛的事项，以及最后一面奉献的明细，请咱家己来过目。若是有重大的所在，请到办公室来联络确认。今日有一位新来的朋友哦，洪宝燕姐妹啦吼，唔知请咱拍鼓欢迎。伊是华兴教会的会友，今日欢迎来到咱们教会做伙礼拜。咱今日另外拄啊好吼，今日咱主任牧师周宣信牧师的夫妇，因顶礼拜对美国转来到台湾，咱真感谢上帝哦，对因的带领。即逝对5月中到6月下旬左右哦，差不多1个半月时间，对因来讲实在本来是要转去美国探亲，但是变成一个惊奇之旅哦，真正是历劫归来哦。咱也伫即个时刻吼，咱拄啊好今日伊是转来了第1届，甲咱三甲礼拜敬拜上帝，我想利用即个时间
会当请张牧师甲咱讲几句话。先多谢吴牧师吼，今仔日是台北中会开拓教会的主日。事实上就是毋茫咱关心，因为长老教会伫台北都会区要开拓教会，要传福音，敢若愈来愈困难。咱要安怎结合咱所有的气力，来宣扬福音。台北中会用即工做交换讲台，所以多谢吴牧师今日代表中会来请安，咱关心这项代志。亲像伊头先咧讲的，言语暴力，暴力是罪恶外在的表现啦，吼，咱拢是罪人。咱听伊咧讲，你会感觉真困难。言语上要没有过失的，圣经讲是完全的人。咱言语绝对拢有过失，因为咱是一个罪人。言语暴力是委婉的暴力。我5月15拄到是赤裸裸的暴力吼。我要甲大家讲的是说，我咧想讲要甲第一句讲好久不见吼。是啦，超2个月无见面，总是好久不见。即马经过这项代志了，我感觉我应该讲感谢上帝，互咱各会通见面啦。差一点无法度通过甲大家见面。伫迄天发生即个代志以后，有真侪想法啦吼。如果若有机会，当然真侪人有对迄天所发生的事，我个人的反省，亲身的经历，有想要了解。我想讲，我经历看卖，也许下个礼拜，若有兴趣第2场礼拜煞了后，我会通个小可甲迄天的情形以及后续的发展，甲大家小可分享一下。毋过我有一个感觉，因为美国5月足侪枪击案，伫阮发生这项代志以前一礼拜，伫马佛罗水牛城吼，有一个18岁囡仔摕枪拍死10个黑人伫超级市场。然后阮发生5月15，搁一礼拜，德州的维亚伫迄个国民下21个囡仔也捡一个18岁的囡仔，甲伊拍死。当然，伫这大规模枪击案内底，咱真感谢上帝，阮拄到这个是死伤最少的。虽然是死伤最少，嘛是非常的痛啦，吼，非常的艰苦。也搁一个真大的特色，因咧讲美国发生大规模枪击吼，敢若真少讲凶徒去互被害者家己致富的，拢等到警察来。等到警察来就真惨啊！伫阮迄天所发生的事，如果阮迄阵伫迄3、5秒内底无即个动作，今仔日非常的悲惨，会非常的照伊的计无。所以要安怎讲，敢若只有感谢啦，只有感谢讲伫迄瞬间，上帝圣神互阮采取及时的行动。做侪人咧讲。英雄，我想英雄是圣神啊，圣神的感动互阮伫迄个时刻，随上无思考真侪，就是马上会通家己致富。当然真侪代志是事后才知通惊啦吼。迄个时阵是毋知影讲背后有遮尔大的阴谋。阮是直接的受害者。总是所有住伫台湾的人，拢是间接的被害者啦。伊针对的，阮是不幸去警着，总是其他的检察，什么时阵要发生伫什么所在？美国较有可能发生伫咱遮，可能较无遐尔大规模即种的阴谋，总是咱由原来说理。毋过这项代志后续的影响，包括台美第2代对家己身份的认同，以及咱伫台湾内底。即个本来应该无应该阁有的即种的政治的矛盾，这认同的问题吼，变做是咱住伫台湾人爱好好来思考的。我是经过这了后，感谢上帝，敢若我的性命阁
被更深一层，杀到搁较深的所在去，抑搁非常的混乱毋过要拜托大家就是我美国兄弟姊妹需要咱继续。继续带到，特别是伊个家庭。我知影真侪人，咱们教会真侪人替阮祈祷。阮阁需要大家继续的带导多谢咱大家。代志发生了后，阮得到真侪兄姐的鼓励、安慰的话因写来啦，拍电话啦，还是用 email 拢是伫鼓励阮替阮祈祷、关心阮。阮实在非常的感谢，阮得到真大的感动，甲受担袂起，互遮的兄姐遮尔疼惜，遮拢真做阮足大的鼓励，甲遮力量，互阮继续跑走头前的道路。也要感谢小慧遮同工因真好意，真体贴，知影讲发生了后。阮一定后续足侪问题互阮会当安心搁延3礼拜来处理遮个代志。阮也满心感谢同工的疼惜体贴搁将遮个郑医师因的家庭继续为因祈祷毋茫头前的路，上帝真紧就会来，互遮个受伤的人在心灵得到安慰，得到愈合，紧紧行出来。阮感谢大家的疼惜，带导关心，感谢。多谢咱大家，一个度假舞甲遮大，舞甲安尼天大地大的代志安尼。感谢大家继续带导特别为着遮受害人咱也即个世间已经变甲咱毋知影讲，所以。真注意家己本身的安全啦，咱爱注意即个迄个，多谢。咱遮迄个惠宇执事甲小文执事感谢张牧师、牧师娘平安倒转来台湾，请咱继续关心甲带导。上时即个感恩的时刻，咱要请咱民务长老、陈庆忠长老替咱来带领咱全体会友来祈祷。今仔日吴牧师来遮咧讲这语言的暴力，我就想讲，咱在座后壁遐嘛120个拢头毛白，我看拢超过80岁，所以伊咧讲我倒听到2/3尔。这是毋是语言暴力，我毋知吼。是的，迄个咱张牧师去美国，原来是欢喜去美国，讲要看因妈妈、看因囡仔安尼去，安尼无法度去拄着遮个代志咱也为
为这电视为报纸看，哦，这袂说敢若较早咱咧看迄个007迄款的安尼吼，迄个片哦。不过我南门教嘛加出一个勇士出来安尼吼，哦啊今仔日咱真欢喜牧师会当去倒转来平安啊，咱小会书记吼。啊，坐伫遮，吼，伊食甲大口肥肥讲，啊，陈振中你去祈祷倒，哦，啊，我咧害阮2-3日拢袂困去安尼吼，哦，好来，啊，多谢你，咱祈祷，咱就是对咱的天父上帝来献上咱的懊恼甲感谢，哦，虽然咱这疫情还有遮严重的时，咱袂当欢欢喜喜，总是我相信愈来愈这疫情愈。Coronavirus 如解消了时，我想咱迄阵大家各欢欢喜会当组织，咱所有的这空位拢会当坐满。这个是咱每一个人，咱对咱的天父上帝迫切的期待甲愿望。好，咱即马牧师娘平安倒转来，咱三甲来献上咱的感谢祈祷。耶和华阮的爸，阮的上帝，对永远到永远，你是阮的天父，阮的上帝。2000年前，你差遣阮的主耶稣来世间做阮的主，做阮的王，互世间人对伊来认捌咱天顶的爸。2000年来，世间人对耶稣的价值，才明白。知影，人踮伫世间是暂时久尔点，人的终极的目标就是咱天堂永远的祖家。为着互人知影明白往天堂的路，伊伫世间设立教会，做教会的头，设立传教者、牧师、传教师，牧养上帝的正羊群。互正羊群会当得好的丰盛的草料，人人的信仰有目标，有愿望，以互人人知影往天堂的道路。5月7日，大家欢欢喜来庆祝母亲节。过当日，咱也真欢喜欢送张宣信牧师夫妇要去美国。省亲看妈妈甲伊的囝儿。5月16日，伫加州尔本上了教会，主日礼拜了后，迄下晡大家欢欢喜交易组织的时，忽然有凶手用机关枪来扫射。勇敢的台湾人，医师。定达这医师用本身、用身躯来当枪子，牺牲家己来救着全体的生命。伊的分量，搁咱所敬听的张宣信牧师，拼出真奇妙的医啊，来打击魔鬼。若毋是上帝，你本身会因抓甲单了，互阮勇敢的牧师娘，甲以及3位长执来合力来制服这个魔鬼所搅扰化身的凶手。迄日的思想，毋知要我是上中。全能的爸，阮的上帝，有一日。阮的主耶稣，你看过世间的教会，阮毋知如何，总是阮虽然住伫世间是暂时，总是阮以愿愿望，阮会当欢欢喜喜、健康，会当经过阮每一日你所享受阮的日子。全能的天父，阮的上帝，教会是你所享受。的避难所，是你所听着
正经字的聚会的所在。人伫这个所在来学习义理、学习圣经、学习主耶稣的价值，要紧就是大家准备心，等待有一日，大家拢要做伙行去天堂的道路。南门教会的牧者，阮的敬爱的牧师张三新牧师平安回国，虽然有受到这个搅扰，受到严苛的这个 coronavirus 的隔离几若日久，总是阮今仔日看伊欢欢喜喜、健康的身躯活泼徛伫阮众人的面前。即阵阮听伊用欢喜、坚强的语气伫阮的面前，甲阮请安牧师娘尤元也是两个人伫即个所在。这若毋是主耶稣你亲自的保守看顾，你甲阮讲，连一个头毛都袂落去。但愿一切的阳光对天来显现，愿喜乐伫今仔日所有在座阮每一位兄弟姊妹的身上，愿甲伊甲阮的敬爱的牧师，阮三甲欢喜，三甲勇敢，三甲勇壮，三甲坐伫这个所在，因为阮就是心连心。大家欢欢喜喜地等待主你所亲自甲阮设立的这台北南门教会，互阮伫这所在欢喜敬拜阿罗你，你的恩典，甲在座阮每一个人三甲地地，每一个正兄弟姊妹，拢伫主你所定的家庭，大家虽然有的人袂当来伫厝里咧看迄个视讯。总是也心甲阮心连心，三甲伫即个所在，三甲欢喜。愿主你的荣耀，你的疼惜，你的保守看顾阮南教的正兄弟姊妹。特别今仔日，阮也感谢吴建珠牧师伊的所带领的新来教会，每一位兄弟姊妹，你所听的见证，大家平安来经过。希望阮即个 coronavirus， 阮的紧张的时刻会当紧紧来过去。主，你阁互阮每一个人恢复阮往日喜乐的生活，大家会当三见面，三甲组织，三甲手牵心，心连心，三甲行这条信仰的道路。伫你面前，阮衷心感谢、恳求、祈祷，靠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感谢陈长老。下面咱来吟祝福的诗，圣诗第399首，愿上主大人来，请三甲徛起来吟。咱这首诗吟2摆吼，吟诗煞要请吴牧师祝祷。Oh
福。愿圣父、圣子、圣神上帝恩典、人民平安，甲恁众人三甲伫地，对即粒到永世代无尽。阿免。请坐，灭倒闭会。谢谢你继续合作，谢谢。